人就坐车前往小魏的家里，而潘越则不停地擦拭脸上的血迹，并且从他从容淡定的表情来看，这种割喉的事情应该没少做。但他却好奇宋卓文为什么会如此淡定。看来你也是个狠角色，心够硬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此刻宋卓文的内心有多么悲痛，并且在众人面前还只能强装淡定。在陪潘越去搜查完小魏的家后，宋卓文便找借口来到了联络点。此刻的他再也无法抑制内心的情绪。他救了我，而我呢，什么也没做，什么也不能做，不能说，也不能让别人看出我难受。老铁，我不想再这样憋下去了。而这时的老钱也忍不住的流下了泪水。小魏现在正值17岁的美好年纪，却为了心中的信仰不惜付出生命。为了对得起他的在天之灵，宋卓文必须要继续潜伏在特务科窃取情报。干我们这个工作的最紧要的只有2点，得知道什么时候该